你们要的饮料罐音箱叫成来了。落叶无归，肝胆似无成线。这个红牛罐音箱制作的方法真的非常的简单，绝对有手就会，全程只需要一把手电钻。所需要的材料呢，就是一个红牛罐，一个18650的电池，一个50毫米的全屏喇叭，一块蓝牙功放板，一个开关，一个 Type C 的充电接口和一个喇叭网罩。所有配件都是有这个快接插头的，直接插上就可以，完全不需要焊接，非常方便。第一步呢，准备一张比较粗木数的砂纸，把这一面倒扣过去，来回摩擦，打磨成这样之后呢，就可以拿一个钳子把它夹掉，很轻松就取下来了。再来一张细的砂纸，把边缘处理一下，再把底部开2个孔，也可以直接用相应大小的钻头。打好孔之后呢，就把这个充电接口和开关插进去，套上螺丝。用尖嘴钳拧紧螺丝，有热熔胶的朋友可以再密封一下，在这个内壁呢贴一圈泡沫胶条。整个音箱的最终效果跟箱体的密封有很大的关系。接下来就是把所有的这些线插在功放板的相应插口，简直简单到爆炸。有条件的朋友可以在箱体里面再加一些吸音棉。塞好之后就把电池放进去，还有功放板，再把喇叭底座卡进去。卡进去之后放入喇叭。这个喇叭与底座之间有一些缝隙，所以打一圈热熔胶再次固定一下。最后把这个网罩卡进去。若把你逼